大家好，我是阿杰，一名热爱折腾数字工具的科技爱好者。在这里，我将分享最实用的网络工具，帮你高效工作，保护隐私，畅享自由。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个 Web3 的数据平台，叫做 Flowin。这是一个专门为区块链和金融科技领域的创业者和创新者打造的全球 Web3 信息聚合平台。它的定位是 Web3 的今日头条，致力于提供加密货币、比特币、以太坊、DeFi、NFT 等领域的最新新闻、深度的洞察以及热点的分析文章。通过 AI 驱动的热点追随、自动翻译、智能的推荐算法， Flowin 帮助用户随时随地的来获取全球的多语言内容，跨越语言与地域的障碍。平台呢，于2021年左右成立，于2023年的6月28号已经正式发布了 2.0 的版本，标志着其从简单的新闻聚合平台面向全面的信息枢纽的转型。目前的活跃用户超过了30万，已经成为了许多 Web3 用户的日常必备工具。在这里，我们可以在今日这里看到头条的文章以及头条的一些新闻，比如说目前关于 DeFi 领域、NFT 领域以及说 GameFi 领域相关的一些问题，还有 RNA 行情的一些分析、了解、预判，再到快讯这里，比如说某个巨鲸长期的去做空比特币的盈利情况，一部分资金尝试入场消化比特币的抛压等等一些新闻的内容都可以去看到。在下面就是目前市场的行业宏观数据、情绪指标以及24小时交易量，还有稳定币的市值情况、热点的币种目前的涨幅，以及说大家的一些推荐的文章，然后就是热点的一些分项包，比如说最近EE系代币是涨得非常火爆的，好像当时我看到的时候只有$100多，现在涨到$500多。加密财团公司宣布买入20万枚的代币，导致代币逐步的一个上涨，而且呢，计划增持至流通量的 5%， 强势反弹且交易量放大。目前除了网页端，产品也是发布了这个手机版本，苹果和安卓用户都可以通过这里的链接去下载。你也可以在 App Store 和 Google Play 上去搜索下载这个 Flowin App， 挖掘 Web3 的新机会、新分项。最后来介绍一下平台内的赚取的玩法。这个平台呢，目前是有给到每天活跃用户一些奖励的，比如说你完成一些日常的任务，手机端的阅读几篇文章新用户绑定钱包以及关注社交媒体的任务是能够获得到这个积分的。后续根据积分呢，就可以去瓜分这里的空投奖励，每段时间都会去上线一些新的任务，可以去参与一下。比如说目前联合了 Agret 这个项目送出$400的一个空投，我们点击进去领取200 USDT 和价值$200的 LISA 积分。以上的话就是本期影片的所有介绍了。这个平台如果你想要去这里查找更多一些详细的新闻，在这里都可以去看到。对于新手小白来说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学习的工具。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所有分享，这里是阿杰工具箱，我们下期再见。